哎，大家好！哎，今天大家好。一晃真快8号了，我们出来第8天了。今天在这个叫亳州宾馆，我们一会儿就走了。搁海南也溜达，就搁这海口啊溜达足足2天了。就齐楼老街的一个地方啊，别的地方还没去呢，因为这个地方别的地方咱也不怎么熟悉，在这住了2天了。就够了，又要走，就周头我搁三亚的时候考完驾照，我说待2天再走，这就不行，第2天就走。来到海口，我本来打算在这待个4天5天的，然后周边好好溜达溜达。这猴哥又不干了，又要走。你看这嘴破。溜达完就得走啊，因为溜达够了。这个地方，齐楼老就这么大地方，卖菜的、卖海鲜，但是人比往年少多了。以前后槽我们来过一次，确实人少了。主要今天感谢大家伙吧，这一路来呀，点击告诉猴哥吃文汤鸡啊，还有告诉猴哥上人家去住个身体站。猴哥猴嫂就不去麻烦大伙儿，这疫情期间尽量少往家领外人吧。不管怎么说，猴哥猴嫂非常非常感谢，能说这么些话，可特别是猴哥在那头疼啊，大伙儿总去告诉猴哥吃天麻丸什么的，非常非常谢谢这些哥哥姐姐们。猴哥一出门吧就着急上火，这人就这样了，毛头毛尾的没文化，你看这嘴长这起泡，头疼的，就是这玩意儿，干活什么事没，一待着就难受，就这玩意儿了，哎。我这也是确实是得感谢，从三亚一出来这一道啊，这一路这个朋友们就告诉说到哪块这个有朋友在那住的，有的是房子在那空着呢，就要我们上家里去住去，还有的朋友让去家里吃饭啥的，我就不在这一一说这点名道谢了啊，在这一并感谢大家了。这一个我们俩吧，就是一路走来随便就就是散漫惯了，也不想麻烦大家。所以希望大家理解啊，谢谢了，在这咱谢谢了。吧，就是平常人，有什么事你们问猴哥都问，如果没啥事，猴哥到你们家，真的这个东西没有什么说，猴哥猴嫂没什么说，只要你有事就问猴哥，猴哥都会答过来。猴哥猴嫂就是农村人。有的朋友不是说是问啥事儿，就是喜欢就想就是说路过家门口了，路过哪城市，让我们俩去坐一坐。你别老晃荡。今儿个呢，主要是说啥呢？一个是感谢大家啊，感谢这些朋友的盛情邀请；一个是就说加拿大这个疫情的事儿。这2天这个疫情啊，特别特别严重啊，有好几位朋友就是说这孩子在那边啊，一天在国内坐立不安的，担心这孩子在那边被感染啥的。其实我们俩也是，我们这几天吧一直没说这个事儿呢。今儿搁这呢，就跟大家说说加拿大疫情事儿，因为有好几位朋友啊，孩子在那边，所以在这块儿，在国内整天黑天白天就想孩子在那边，担心被感染啥的。这加拿大疫情确实严重，其实猴哥我们俩在这也是天天寻思，我们家这孩子，尤其我儿子在核电站工作，那个已经很多感染的了。完了也是嘱咐告诉儿子，还有点就是觉得你看儿子就说：“你看现在你老说这个不开心的事干啥？咱聊点别的。”后来我一想也是，就是嘱咐孩子都大了，他们自己就知道注意保护了。反正就在这种环境下吧，没办法。那加拿大、美国那边都是每天都上万的感染，美国那更严重，可能是安省一天都1万多例，安省都一天1.45万、1.34万，就一个安省啊。加拿大这个就是多伦多这个公共卫生系统也是每天检测的人数都暴涨。完这个呢，要想了解情况的朋友们可以看一下多伦多头条，现在改叫多伦多时间那个公众号啊，他那上每天都有更新这个疫情情况的，还有政府就加拿大政府那边发的那个信息，可以了解一下。完了，在这儿呢，猴哥我们俩就劝这些家长别担心，孩子都大了，他们自己也注意保护自己。我跟我儿子就说在这边，你看爸妈担心也没有用。还有一个呢，我还觉得这猴哥这次他回来了，我还放心一些了，孩子也放心了，因为年轻人毕竟他体质好，这个有一点就说假使说是最不好的时候感染上了，可能他靠自身的免疫力，过几天他也会好的。但是要老年人，像我们俩搁这，我那个猴哥有糖尿病，要是被感染上那就麻烦了。所以他现在回到国内还是挺欣慰的吧，因为这段时间他不在那边。但是现在回来机票也特别特别贵了，比那时候贵多了。上几天好像是20万吧，就是美国哪回来机票。
这几天没看，反正机票可能还有这个航班熔断的。我昨天就是扫了一眼，昨天那个，一个网友告诉的也是说那个香港的机场已经就是不是那什么取消2周的航班取消2周那个加拿大和美国的航班了，不允许再飞到香港了，因为不让入境了，因为那边过来飞机感染人数可能是多了，所以现在可能是往国内飞的呀。要是加拿大疫情这么严重，这国内可能也备注就是不让就减少航班这个班次了，都有可能。这国家就得这样，严的还是友好。中国现在你看，中国这10亿人呢，一天才100多例，100以内它发病率。你看那加拿大一个省就1万多例，听都害怕吓人，但是死亡率不高，都有病。但是这有病的后的有什么症状也没有说，但是一个说这个后症状留下什么后遗症的，咱现在也不知道。我那边政府好像还有点这意思，说让全民感染，好像提高免疫力似的，有个别说法这种说法的，但是都不确切这个消息啊。也治不了了，现在。完了就是请这些家长也放心吧，孩子在那边他们都自己会有办法，采取措施保护自己，别担心了。你在国内担心把你自己再整出病来，孩子们不更上火吗？对，我们俩现在就是这样。昨天晚上这个女儿这个发烧，这个还有点低烧，还有点这咳嗽，嗓子就像有痰似的，说话说不清楚。昨晚半夜，我这边是半夜的时候，完了看女儿上医院了，上医院是去看开药去了。完后来我又看早上3点多钟，我看又那个回家了。我刚才联系没联系上，这女儿这个我开始我也害怕，我说女儿是不是感染了？别再被感染。看她这症状，你说又嗓子咳嗽，完了又嗓子疼，还说话哑。但是我看那个感染的症状是嘴唇发黑，完了手指头变灰似的。这些检测，哎呀，弄不懂，我脑子其实也挺乱。说是不担心，挺镇定的，其实也心里也担心也没办法，在这边也够不着，也摸不着的呀。我们俩要是在那边，可能更添麻烦，让孩子们更添麻烦。现在我就告诉几个孩子，我说你们几个自己注意点吧，东西啥的在家里多放点，尽量减少外出。我儿子这个工作的环境没办法，他就在核电站里头，必须得坚持工作。他不上班不行。不行啊！完了还有听着有那个多伦多是哪个鸡肉厂啊，有50多个华人，好像都被感染了。完了，有的还有一些工厂里头，像菲律宾呐、印度哪块的工人，他们这种低收入人，他只能在工厂里打工作。如果要是断了这份工作，他又没有收入。完，有些人可能检测出阳性，他不吱声不说，还继续工作。我就担心，我说你说那鸡肉厂要是工人感染了，还继续工作的话，那会不会传播到鸡肉上？完了，大家在这买这个鸡肉时候，会不会吃了又被感染？这都是挺乱。现在就是整个一个乱的状态，所以我就说呀，就是咱们当家长的就保持镇定吧，别再跟他忧心了，跟他忧心把自己身体整出毛病来，反而给孩子更添麻烦。现在咱们把自己稳定好，所以让孩子在那边不为咱们操心，这也是一个事儿啊，跟大家说的。完了，今天呢，这是要来海口玩啊，别住这第1层楼，今儿我们住这就2楼，就相对潮一点。如果条件好点，住高楼或者宾馆。这个楼这个卫生间排水也不太好，反正大伙来啊，尽量住宾馆。这是民宿，我们住的是，虽然价钱是相对挺低的，但是它潮啊，它1楼2楼的，你要高的话能差一点，我觉得。我们住这个民宿吧，是在骑楼老街里头。我这开始找，为啥找这种？因为这条街叫博爱街。它后边那条街就是中山路，就是最热闹的旅游这个景观啥也最多的那条老街，这都方便。完那天头一天晚上到这，猴哥我俩就在这街上走，这边有菜市场，有卖水产的，有卖水果的，卖这些什么当地就是老百姓生活呢，就像咱家门口那个市场似的，什么都有。反正就是晚上黑天的，两边楼也黑乎乎的，我就没发这个。我发这个，我怕有的海口朋友说，你看你照的怎么，人家别人照的那旅游风光的可漂亮，你一净照这些街角胡同啥的。但是猴哥我俩上哪块玩去呢，还就愿意走这些边角的地方。这玩意儿你说就是不知不觉就走到那儿，特别是猴哥。
他搁前面走，我搁后边跟着，你不知道他拐到哪里了，他就往那胡同旮旯走。所以这个市井生活就这样，你就上这个社会底层的地方看一看，咱老百姓嘛，都从那穷日子过来过。其实还是这地方才是老百姓的生活呢，真正高大上的人还是少数。咱们这老百姓呢，就得住这种旅店，收费又低，消费又低的地方。有的好地方，这海口市是，海南省的省会呀、这块离大陆就近了。三亚呢离大陆就是中国的最南端了，是海南省最南边。海口市呢是海南省的最北边，离徐闻县近啊。海南岛的，海南岛的。三亚不是最南边，南边还有西沙群岛啥的呢。但它陆地是最那什么，这个岛屿上是最南边。这个岛上是最南海边。上是没到边界。好了，今天就说这些吧，我们一会儿也走了。下吃点啥，再搁这玩一圈。猴哥再开车走一走。我说走一走，还有什么博物馆，还有沉船遗址，还有跟前儿那个什么沙滩呐、还有什么好挺多景点呢。这海口，这猴哥又不待了，我必须要走。他就是到哪块儿都是待2天就待够，待2天就待够。完了，昨晚我自己在老街里头又转了一圈儿，偷偷买麻花吃。偷偷买麻花吃。我给你带回来一根吗？谢谢大伙儿的关心了，这么长时间猴哥有病啊，大伙儿这些留言的猴哥吃那吃这，人一着急上火就有病，就记得一定得心态好。猴哥就这样了，在加拿大也是一着急上火呀，嘴起泡啊，嗓子破了，习惯了，就一辈子就这样度过的，改变不了了。出了窑里钻，定型了，好了吧？好了，谢谢大伙啊。完了我就跟这几位家长说，别上火啊，孩子在那边没事儿，放心吧。好了，咱们也共同这个祈祷这个，就共同但愿疫情早点过去吧。2022年但愿它过去吧。好了。